大家好，我是詹姆士。然后这个是 Corolla 的车，然后现在有点方向机有点漏油，所以它会听到转向的时候会有的声音。好，让大家听一下这个的声音。尤其是一刚开始开的时候会很明显，但是如果你开上路的话，就没那么明显了。你看，现在转动呢，都会的声音，是方向机的有的漏音漏到差不多了，所以它会有这种声音出现。好，那这个给大家听看看，然后以后可以判别一下。发现这种声音可能就是你的方向机已经漏油漏到差不多了，开始会有异音出现。然后原地转。好，那就接到这边喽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